接着我们讨论酸式盐的水解。举个例子哦，二酯酯酸 H2A 跟强碱反应，先游离出一个氢离子，所以它 Ka1 变成一个酸式盐这样子。它的 Ka2 再游离出一个氢离子，跟氢氧化钠的钠离子反应形成正盐。所以 HF1 在水中可以当酸，如果当酸向右，游离常数 Ka2 也可以当碱，反应向左，所以有碱的游离常数 Kb。所以这个盐类就酸式盐，在水中的酸碱性要是 Ka2 跟 Kb 值的大小，写下哦，如果它往左边，就会有 Kb 值。好，我们来分析，如果是往右，游离出氢离子跟 F2， 这我们叫解离，写游离也可以。这时候会有 Ka2 这个值。如果这个酸式盐向左边水解反应，产生了 H2A， 使水释放出氢氧根离子，这个我们叫水解。它的 Kb 值，因为产生氢氧根离子，所以碱的游离常数 Kb 值就是 Kw 值再除以 Ka1。 复习一下，H2A 是 HF1 的共二酸，而 HF1 是它的共二碱，所以这边只相差一个酯酯成共二酸碱对的关系，所以 Ka1 乘上 Kb 就等于 Kw 值。所以会有两种情况，第一种 Ka2 大于 Kb， 这时候就会呈酸性，因为酸的游离常数比较大。好，举一些例子，这是要记的哦。硫酸氢根、亚硫酸氢根，就是来自比较强的多酯酯酸，磷酸二氢根、亚磷酸氢根，还有一个草酸氢根。这几个酸根所形成的盐类，在水中水解会呈酸性。如果 Kb 值大于 Ka2 值，就会呈碱性。就除了这五个阴离子之外，其他的阴离子，比如说碳酸氢根、硫酸氢根、硫化氢根等等。所以这红色框框，好，这个要背。再来我们讨论碱式盐的水解，有一个二元碱 BOH(2) 跟盐酸反应，游离了一个氢氧根离子，所以形成碱式盐。